让这边吴宇帆换下了阮阳。随着主裁判徐如新的一声哨响，吹响了下半场比赛开始的哨声。双方是交换场地，一边再战。吹捧。杨云。想做传中，第一点还是被解围出来，有手转攻的机会，手上拉人的动作比较明显。杨云，充分利用场地的宽度做转移，看看左边路的传中质量，地平球传进来，敲回来弧顶的位置，留意这个球没有能够去抢，这边又是犯规了，黄牌警告。芬达，二号王希杰是被黄牌警告。打大范围的转移，韦超伦，崔鹏，又是崔鹏的及时补位。昆山队这边的右手转攻，带去的推进，邹仲庭的上抢犯规。今天两队的队长在防守端啊，都是哪里缺了迅速补，确实是起到了这个队长在场上该有的作用。王希杰，杨云的转移，这是刘毅的转移，贝尔托直接选择了自己起脚。在行进当中啊，观察队友的位置，而被刘毅直接放铲破坏，延缓了进攻的节奏。温志豪。王希杰卡住位置，把球做出了破坏。高空球给出来。停的解围啊，廖磊脚下打滑，还好身前没有防守队员。想用速度升汤，行进当中吹罚了吴宇帆的犯规，给了北京北体大一个定位球的机会。柳超替补登场的柳超，虽然个头不高啊，但是步频很快，身体对抗上也不处于劣势，扛开了吴宇帆，造成了吴宇帆的犯规。鹏鹏。高瑶知道，定位球开起来，第一点头球解围，贝尔托带球推进，计胜判。
杨运的向前输送，球的力道给的比较大。杨运这个赛季也是深受着高瑶指导的信任啊，加上本场比赛的第六场比赛是全部首发登场，前五场比赛是打满了全场，而且杨运也是有两粒进球，不折不扣的带刀后卫啊。最高杨运再做传中球，头球的摆渡，敲回来，有起脚打门的机会，角球替补登场的刘毅的打门打在了方正军的身上，出了底线。镜头又是先后找到风波源和贝尔托，错到中路，高空球的争抢，危险还没有解除，计生盘再度头球解围，那柳超直接大脚抡出去，崔鹏后场想来一脚精准制导，力道足了一些，吴宇帆。球门球的时候也是出现了脚下打滑的情况，柳超中路给直接打渗透，没有越位，球拿下来，观察队友的位置，敲回来，但是这次选择的落点不是很理想，龚纯洁不敢怠慢，是赶紧解围啊。今天这场比赛北京北体大这边表现最为出色的队员当属魏超伦，确实是不越位，魏超伦把球拿下来之后倒三角的回传，但是这个回传球直接交给了龚纯洁，今天文达、魏超伦以及替补已经被换下场的田玉达都是有着不俗的发挥啊。角球的对比上，北体大这边是两个角球，昆山是三次。对于少一人作战的北京北体大来说啊，定位球就显得尤为的珍贵。鹏鹏这次鹏鹏想大脚发动进攻，受到了北京北体大队员的干扰，这个球其实计胜潘是伸脚了啊，我们可以看到，但是最终是应该是没有太大的问题啊，肯定是各执一词啊，昆山队这边认为是干扰门将发动进攻，而北京北体大这边认为可能是直接自己砸在了队员的身上，肯定是各执一词。最高本场比赛如果没有记错的话，应该是昆山队的第五次越位了，上半场比赛是四次越位，这是吴宇帆的越位，而冯博源是上演了越位的帽子戏法。
这个球文达处理的比较着急。由于目前场上少一人作战，所以说在前场投入到进攻端的兵力啊不是很多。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北京北体大的小伙子们啊，在场上真的是抢得很凶，这些机会都是抢出来的。在张玉东拿球的时候，两名队员的夹抢。在球场上往往也会眷顾啊更积极跑动更努力的球队啊，魏超伦。文志豪，球队的定位球第一主罚手，这球给的位置不是很理想，张成林的解围。下半场比赛过去了11分钟的时间，场上的比分依然是1-1。北京北体大这边由田玉达率先破门，随后昆山队这边的张成林是天外飞仙，一箭穿心，帮助球队扳平了比分。上半场比赛结束之前，朱朝庆是两黄变一红被罚下。下半场的话，北京北体大只能是少一人作战，而进球功臣田玉达也是被换下，换上了同为左后卫的柳超，只能是在补齐后防线。但是柳超上场之后，可以说位置压得也比较靠上。贝尔托，哇，下半场到进行到目前为止啊，场上是人仰马翻。周新成，董纯杰套边上来，看看传中的质量，第一点还是被头球解围掉。温志豪的带球推进形成反击，三人的夹枪把球断下来。王希杰、张玉通、贝尔托拿球摆脱分道边路，董纯杰、刘毅。昆山队这边是完全掌握着场上的球权啊，耐心的传导，撕扯着北京北体大的防线。看看龚春杰这次的传中如何，还是邹中庭的解围，外围没有起脚的机会，再重新组织。张成林，球队的进球功臣，几乎是凭借一己之力啊完成了进球。肖涛涛，上一场比赛替补登场，也是打进了个人新赛季的首球，看看这场比赛有没有替补登场的机会。来到了禁区里的机会，看看吴玉帆，在行进当中受到了邹中庭的干扰，起脚的时候没有能够打上力量。替补登场的吴玉帆啊，登场之后啊，前场非常的活跃。已经是提前出了边线，
刘超，场边北京北体大还要做换人的调整。温志豪没有把球控制下来，贝尔托想跟冯博源做一个配合。这个球完全可以根据进攻有利的原则让比赛继续啊，但是裁判还是吹停了比赛。张玉东，张成林要下底了，趟的比较大。看看这次的传起来，冯博远的头球攻门，门将东豪将球没收。手抛球发动进攻。虽然在场上是少一人作战，但可以看到北京北体大这边，并没有是龟缩到半场进行防守。反倒是在进攻端也给予一定的压力啊，但是前场投入的兵力并不是很多。裁判又是吹罚了杨渊的犯规，没超。八号魏超龙换下六号高云成。看的话，魏超伦应该是要被换下啊，但是这场比赛来看的话，魏超伦，这是魏超伦给田宇达送上的助攻啊。万侯良指导在场边也是一直鼓掌啊，张旭主教练，万侯良指导，万侯良也是加入到了北京北体大的教练组。送上助攻，在前场基本上都可以看到魏超伦的身影，但是62分钟又被换下。高云鹏换下了魏超伦，20岁的魏超伦啊，本场比赛的表现是可圈可点啊，非常出色。外围直接传后点，这次没有难度，鹏鹏将球没收。王琦杰，曲鹏。巩纯杰啊，下半场巩纯杰这边的传中的次数很多。球门球，这次的偷球攻门啊，更像是一次解围啊。其实，在受到干扰的情况下甩头的攻门，顶得比较偏。冯博源，王希杰高速推进，贝尔托还是给到巩春杰这边，再次起传中，几次传中的质量都不是很理想。哦，这边
皮里要登场了。对于高瑶指导来说的话，这场三分还是很想拿的，而且场上目前又是多一人作战。举棚。到边路吴宇帆。面对着两人的包夹，把球摘出来，是出了边线。应该是要准备连换两将，朱正荣和皮里都是要登场的，曾经的文武峥嵘，宇文君、吴磊、朱峥嵘。张成林在边路，看看这次的传中质量依然是没有能够过第一点。外围停下来，再转到龚纯杰这边。刘毅，那龚纯杰也知道自己的这次传中的质量不是很好啊，那还是选择做一下转移。感觉到了崔鹏这个年纪在场上更多的像是在享受着比赛的过程啊，享受着每一分钟的比赛。我这样的话，崔鹏要被换下。换下二号王希杰，换下28号皮里。皮里登场，带上队长的袖标。同时，王希杰也被换下，换上朱峥嵘。要加强进攻啊！小球开起来，第一点东航打出来，温志豪的二次解围，外围昆山队再控制住，传进去，大门打在了立柱上，跟上的补射。哦，这次的运气稍稍差了一些，吴宇帆的打门是打在了立柱上，跟上的补射被门将东航所没收。这次的定位球是足够有威胁，再来看看这次。后排插上不越位，吴宇帆打门打在了立柱上，运气稍稍差了一些，再跟上的张成林的补射，打得比较正，力道也不是很足，被门将东航所没收。吴宇帆替补登场，头顶脚踢啊，但是都没能敲开北京北体大的大门。贝尔托精准制导，看看冯博源拉边，这次的传中又是邹中庭啊，后防线上的大闸。温志豪，刘毅，龚春杰的回敲，霹雳张宇东，还是给到龚纯杰这边，看看下底，搓到后点，球门球。
贝尔托拿球之后，基本上都是两人的加强。皮里，下半场比赛过去了25分钟的时间，场上的比分还是1-1。田玉达和张成林分别帮助球队建功。刘毅还是想找冯博源这个点，但是每次的这个传中的质量都是有点堪忧啊。昆山队的界外球，这是皮里本赛季的首秀啊！上个赛季14场比赛12场首发，完成了2粒进球啊！这次啊，又是给的比较靠近门将，但是威胁还是打出来了。朱峥嵘加上伤停补时，大约还有22-23分钟的时间啊！场上的比分还是1-1，张玉东。看到了队友套边下去了，但是传球的时候自己却出现了一个小失误，但是迅速的上抢把球再断下来，给的还是有点着急。冯博源，孔纯杰这边有直接起脚的机会，再给到冯博源打门，球进了，球进了。第72分钟，冯博源帮助昆山队是反超了场上的比分，这也是冯博源连续2场都有进球，个人本赛季在联赛的3粒进球。冯博源帮助昆山队是完成了比分上的反超，也终于是久攻之下终有收获。上球的这一瞬间确实并不越位，面对着东航左脚的施舍，孔纯杰这边这次是张玉东，在之前的传球出现了失误之后，迅速做出了调整，这次给冯博源是送出了手术刀般的传球，帮助冯博源破门建功。在进球完成了比分上的反超之后，高耀指导再次做出换人调整，换下了进球功臣张成林，换上张晨。对于北京北体大来说，比赛的时间还有。泽中庭今天在后防线上确实是表现极其出色，几次的解围以及补防都是很到位。冯博源个人本赛季的3粒进球，连续2场破门，上轮比赛是头顶脚踢，这次又是完成了破门，而且是帮助球队反超了比分。对于北京北体大来说，有点痛失好局的意思，率先取得领先，场面上也不处于被动，但是少一人作战之后，刚刚的这段时间被昆山队所压制，导致了丢球。尤其是比赛进行到了后期的时候，场上少一人就会很明显了，这也意味着确实每个人都要比对方的球员多跑几步啊，要多跑很多米，防守的覆盖面积要更大一些。尤其是田玉达又被换下，
前场投入的兵力不是很多，再形成反击的话，威胁就没有上半场的那么大。贝尔托，在反超了比分之后啊，昆山队这边是放慢了进攻的节奏，没有好的机会就后场耐心的传递。霹雳，古峥嵘看到了左边路的空档，转移过去，胸部停球，中路五点的包抄再敲回来，看看传中的质量怎么样？还是选择小范围的配合，打得太细了。这边北京北体大的反击的机会，前场的3打4，但是击胜潘。这连续的盘带虽然是过掉了防守队员，但是却让昆山队。8名队员迅速的退回到了自己的半场。温志豪、霹雳抢先上脚将球破坏。温志豪已经为北京北体大师打进了9球啊，等待着他的第10球的到来。下半场比赛进行到77分钟，上场的比分是2-1，昆山队是反超了比分，而在场边北京北体大这边要继续做换人的调整。霹雳、贝尔托双外援的连线，再想转移到巩辰杰这边啊，想法很好。北京北体大这边要换上34岁的老将卜鑫。卜鑫也是在2019赛季的时候去到了广东华南虎，28场比赛27场首发，6粒进球。上个赛季是回到了球队当中，8场比赛7场首发。这个赛季前5场比赛都有登场，是4次首发，应该是要换下温志豪。加上伤停补时，大约还有个15、16分钟的时间。霹雳，霹雳替补登场，体力充沛，没给到吴雨帆。昆山队的边线球，替补登场的刘超，这是本赛季他的第一次替补登场啊，之前的5场比赛是全部首发。永春杰。这边张玉东的回敲，冯博源的帮助球队反超比分的进球，一半的军功章要记在张玉东的身上。手术刀般的传球，
帮助冯博源是完成了破门，留意。皮里利用自己开阔的视野做大范围的转移，想找贝尔托。已经被其他的转换进攻的机会，看到门将的站位比较靠前，选择一脚外围的吊射，没有能够形成威胁，有点操之过急了，击胜判。北京贝吉亚的主帅张旭往后量，朱新成。巩春杰，比分取得了领先之后啊，昆山队踢的是比较松懈，进攻端的进攻欲望不是很强烈，传球呢比较的随意。看看这边北京贝吉亚的转换进攻，柳昌，失去了传球的空间啊。鹏鹏，你很有经验啊，虽然年龄不大。但是球队领先，比赛时间所剩不多的情况下，还是利用规则范围之内进行时间的延误。左中庭，柳超打身后。巩春杰在安全起见，还是把球破坏出了底线。这样的话，北体大这边获得了定位球的机会，少一人作战，比分落后。对于北体大来说，定位球将会极其关键。场上还是出现了不愉快的情况啊，双方球员的火药味有点出来了。看看发生了什么。哦，这个推人的动作还是比较的明显啊，文达可能比分落后啊。又是少一人作战，情绪上年轻队员，往往在情绪上是容易找一个宣泄口。裁判还是给了文达的黄牌警告。年轻队员这个时候还是要控制好自己的情绪，毕竟现在比分落后啊。又是自己进攻端的有利机会。看看补新的角球，开起来，要求重新罚。裁判还在做着黄牌的记录。两人是纠缠不清啊，还没有从刚才这样的话，裁判应该是各打50大板啊。张玉东和文达，各领到一张黄牌。小球开起来，第一点头球解围出来。贝尔托，这球吹得有点莫名其妙啊。
完全是一个这个黄牌，完全可以之后再补。完全是一个进攻有利的原则的情况下的话，阻断了比赛的推进。这说实话，这样的吹罚有些业余啊。而且看看这一次，贝尔托完全利用个人能力抹过来之后，形成了一个快速反击的机会。这种时候去吹停比赛，高瑶知道都笑了啊，确实有点匪夷所思。这种吹罚确实不太应该啊。黄牌可以之后补，任何的东西可以去，之后再说。但是一次很好的反击机会就这样被吹掉。又是张玉东啊，张玉东被放倒在地。高云鹏的犯规被黄牌警告。感觉这段时间北京北体大的队员都在针对着张玉东啊。当然张玉东也是确实，冯博源的进球是张玉东的精准射导。刚才在角球的防守当中是跟文达搅在了一起。北京维希大这边要继续做换人的调整，应该是王浩辰要替补登场。刚才的那个吹罚确实是有点不太应该。朱正龙，这次的机会，冯博源。常规时间只剩下了最后一分半钟，王浩辰要替补登场了。北京北体大后人换下七号季胜宽。换下了七号的季胜潘，换上22号的王浩辰。吴宇帆敲回来，巩春杰。球拿住，朱正荣，张玉东，禁区里，王浩辰的解围，做一个人球分过，手上有拉拽的动作，裁判把球权给到了北京北体大这边。左中庭，他就出现了失误。这边朱正荣，下半场3分钟的伤停补时。张玉东，看看这次的机会。裁判的哨子响得慢了一些啊。吴宇帆今天在前场确实很积极，但是距离进球还是差了那么一些。比赛的最后时段啊，感觉双方的火药味确实是比较大，这时候就需要裁判来把控
场上的这个尺度。贝尔托完成了摆脱，连续的摆脱，最后这一下，是陷入了以一敌五的情境当中。替补登场的王皓晨，这次的判罚其实没有太大的问题啊，因为确实进攻端是陷入到了防守的重围，没有好的机会，裁判鸣哨。但是之前啊，贝尔托的那个犯规确实吹得有点匪夷所思。吴宇帆也被黄牌警告，这场比赛的火药味啊，是十足的，尤其是到了比赛的最后阶段，从文达和张玉东的那次角球的防守开始，这个火苗是蹭蹭的往上涨啊。定位球的机会，开起来第一点的争抢，左中庭抢到了落点。公益的争抢，冯博元、朱正龙，最后的半分钟的时间，柳超，皮里，最后一次进攻的机会了，看看球没有能够停好。定位球，这样的话，北京北铁大在比赛的最后时刻获得了一个位置不错的定位球的机会。这可能也是全场比赛两支球队的最后一次机会。彭彭，这个时候门将，就需要让队友啊去指挥队友，让队友去给他保护一侧的防守。邹中庭要自己来踢了，门将双拳将球击出，解围出来还有机会，再掉到禁区里，皮里的头球解围，再传进去，头球的攻门，这次彭彭将球没收了。这样的话，随着这次进攻的结束，全场比赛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声，最终90分钟战罢，昆山队是完成了逆转，凭借着冯博元以及张成林的进球，是2-1击败了北京北体大。以上是现场比分、现场部分的所有评述，稍后会进行新闻发布。